你带着光来，真的是有惊无险啊！不过呢，我要再次友情的提醒一下大家，我们的材料供应有限，所坏无补哦。还好有你。你这是？规则上说可以带助理，我来帮你。

好的，下面我宣布，本次的主厨挑战赛失败，获胜的仍然是我们的主厨罗婉。 再给我二十分钟，我肯定能做完。我的巧克力还没完全冷却呢。你已经赢了。这冰淇淋，没酒味儿啊。你喝多了。你不觉得今天的你很不一样吗？不一样。如果是以前，你会因为迟到而慌乱。 但今天完全没有，反而动作迅敏，有条不紊。今天我看到了一个心理强大的卢婉婉。我光顾着做蛋糕，没有注意别人说什么。全神贯注的你是听不到外界的声音的。你这么说，我是进步了？嗯，我我真进步了。 来，庆祝一下，为了我的进步。嗯，好吃吧？嗯，好吃。我都说了，我在吃的上面有天赋。